知道我有没有这个荣幸当你的电影机，一辈子记录你的美。顾小姐，你这也太辛苦了，连着都拍了20几个小时了，眼睛都熬红了，这刚拍完还要参加杀青仪式，导演也太狠了。没事，我都习惯了，你先回去吧，这个你放家里吧。好吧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嗯。你说烟花虽美，但是稍纵即逝。你只说对了一半，这个世界上有一个两全法，烟花的美可以用电影机记录下来，永远美下去。你的怪花样还真多。办法是怪了点，但是你说实话，喜不喜欢？这份礼物我收下了，谢谢你。不知道我有没有这个荣幸当你的电影机，一辈子记录你的美。那你说我美吗？美，当然美。翩若惊鸿，皎若游龙，沉鱼落雁，我看啊，那也不如你想的美。我在你这儿吃的闭门羹啊，都快要把我撑死了，你就不能有点同情心啊？嗯，好吧，你今天的这份礼物很特别，我很喜欢。